你吸的空气里有狗屎。你相信吗？你吸的空气里有狗屎哦。这绝非耸人听闻之说。根据环保署的调查，台湾地区民众饲养的犬只将近200万，被弃养的有近10%。全台公立收容所启动了零捕杀政策后，更让流浪动物问题进一步的恶化。流浪狗为求生存，每天翻垃圾桶里的残余食物、菜市场里的剩菜、好心人士所喂养的剩饭剩菜，但这些残余都随意摆放，被狗狗叼着到处走。这些呢，都会造成公共场所的脏乱不清洁。另外，狗狗的粪便、尿尿、排泄物等都会污染环境，传出味道。初步统计，全台每天狗的排泄物近300公吨，而且每只狗的身上平均有80只跳蚤。这些随地满街便溺的狗屎，经过风吹日晒，化为粉飘入空中，自然被人们吸入体内。环境品质文教基金会每年公布的民众环保痛苦指数调查显示，国人的环保痛苦指数已经高达75%。其中流浪狗污染街道，与车辆废气、水源污染、塑胶容器泛滥同占前茅。爱狗是一回事，狗主人有责任不要再让你的爱犬随处大小便了，否则你吸的空气里面也是有狗屎的哦。